说到缺水，中南部的水情真的是苦哦。这苗栗明德水库上午又再一次的进行了人工增雨作业，服务团队是清晨6点就到水库待命，要等风向，等到整个云层都达到了增雨的标准，才能够马上释放两剂暖云验剂。水库工程人员说，目前明德水库的蓄水率只剩15.9%，人工增雨多少是可以为这个水库进账多一点点的雨量，但是如果想要大幅度增加，恐怕还是要靠老天帮忙。工作人员按下按钮，两剂暖云验剂立刻点燃，火焰喷出来，浓烟也跟着往天空直冲。浓烟冲向天际，验剂顺利升空，接下来就等雨势增强。这里是苗栗明德水库，因为东北季风影响，封面通过中部地区，原本就有局部短暂阵雨，因此水利署委托台大人工增雨团队，清晨6点就到北部的石门、宝二，还有永和山水库，以及中部的明德水库和鲤鱼潭水库待命，确认现场风力、水汽和云层都达到人工增雨标准后，9点15分开始进行人工增雨作业。今年没有台风，所以都集中在这几个月在放。12月9号时，明德水库才进行人工增雨，隔2个礼拜又进行一次，全是因为太缺水了。明德水库目前的蓄水率只剩15.9%。以今天验剂升空的情形来看，应该是会有些许帮助。工程人员说，明德水库目前的有效蓄水量是196万吨，距离满水位1222万吨还有很大差距，只能祈求老天下多一点雨，缓解中部旱象。华视新闻熊柏兰、林品新、吴少卿苗栗报道。